漂亮的小女孩被父母丢弃，好心的大叔把女孩带回了家。大叔让儿子以后好好照顾妹妹。当妹妹哭闹时，杨明就采来红叶逗她。可能是妹妹太喜欢红叶了吧，她看着红叶就变乖了。叫我哥哥。哥哥。从此以后，杨明每天都背着妹妹，兄妹俩成了形影不离的好伙伴。妹妹困了就睡在哥哥的肩膀上，背筐就成了妹妹睡觉的床。一转眼过了5年，杨明每天划船带妹妹上学，放学杨明又带着妹妹一起回家。父亲是三峡航段的航标员，每次有轮船经过，兄妹俩都抢着去帮父亲生性好奇。客轮会鸣笛感谢兄妹俩，兄妹俩高兴的手舞足蹈。爸爸，长大我要去开大轮船。好，我也要去跟哥哥一起开大轮船。你们呐，先好好念书，等长大了都去。时间一晃过了10年，这天哥哥考上了海运学院，他高兴的回家报喜。我考上了。爸爸他。父亲留着最后一口气向儿子交代后事。父亲做了一辈子的航标员，他想让杨明继续在这里代替他的工作，还有就是要杨明照顾好妹妹杨英。爸爸，你放心，我一定记住你的话。父亲去世了，但妹妹还得读书啊。杨明遵循父亲的遗愿，成为了航标员。杨明从小的愿望就是驾驶大轮船，本来就快要实现的梦想，但为了照顾妹妹，杨明放弃了上大学的机会。他把大学通知书扔进了河里。这天杨英也快要高中毕业了，航海学院来学校招收一批学员。杨英本想报名，但怕哥哥交不起学费，他只能忍痛放弃大学梦。听说河运学校到你们中学招生了，你报名了没有？你不是从小就想学开大轮船的吗？哎，我想一辈子在船江上开船。好啊，你开船呐，我给你打一辈子信号。可我一走就留下你一个人了。傻妹子，这有什么？我走了，谁给你做饭呢？会有人做的。谁？他呀。这时杨明拿出了准考证，这可把杨英高兴坏了。杨明为了给妹妹一个惊喜，他悄悄地帮妹妹报了名。杨英如愿地被航运学院录取了。很快到了杨英大学报到的时间，杨明送妹妹去码头乘船。临别时，妹妹告诉哥哥，等她大学毕业了就嫁给哥哥做老婆。妹妹说完就害羞地走了。杨英乘坐的船要经过哥哥的航标站，妹妹看着哥哥升起的航标旗很开心，她挥手向哥哥道别，哥哥挥手喊杨英保重。杨明看着渐行渐远的客轮，他的心里空落落的难受，眼泪也湿润了他的眼眶，仿佛整个世界都随着妹妹的离开而暗淡。这边的杨英来到了学校，接待他的是一个叫张烈的帅哥。张烈见杨英长得漂亮，就上前献殷勤，他自作多情地搀扶着杨英下车，接着又帮杨英拿行李。张烈其实对杨英是一见钟情，在以后的日子里，张烈隔三差五地来找杨英，慢慢的俩人就成了好朋友。这天张烈向杨英表白了爱意，他说很喜欢杨英，喊杨英做他的女朋友。杨英当场拒绝了张烈，他说心里已经有爱着的人了，这辈子都不会再爱别人。说完，杨英气愤地走了。杨英想哥哥了，就给哥哥写信，可他有1个星期没有收到哥哥的来信了。杨英在校的日子里，时刻都在想念着哥哥。杨英，你怎么了？哥哥老是不给我来信，我想他一定是病了。我真后悔，不该把他一个人留在家里。哥哥收到妹妹的信，他就马不停蹄地赶来学校。杨英早早地来码头接哥哥，哥哥背着妹妹最喜欢的红叶而来。很久不见的两人激动地朝着对方跑去。妹妹收到哥哥送的红叶很开心，我天天盼你来信，盼呐盼呐，没想到把你人也给盼来了。傻妹子。时间一晃，杨英大学毕业了。杨英开心地回到家。妹妹，我算你呀，就在这几天该回来了。我真想插上翅膀，一下子就飞回来呢。干嘛那么着急呀？赶回来给你做饭呗。丫头。杨英从包里拿出一件衣服送给哥哥，问哥哥喜不喜欢他买的衣服。哥哥说当然喜欢，只要是妹妹买的他都喜欢。这时杨英想给哥哥做饭，来到厨房看到锅冷灶也凉，他就知道哥哥没有好好吃饭，接着做了哥哥最爱吃的红烧鱼。妹妹要让哥哥好好的吃顿饭，妹妹说往后由他来照顾哥哥的1日3餐。妹妹的体贴让哥哥很幸福。晚上妹妹给哥哥织毛衣，哥哥就一直陪着妹妹，有哥哥的陪伴，妹妹也很幸福。很快到了杨英实习的日子，他怕离别时自己会哭泣，杨英给哥哥留下一封信就走了。
哥哥回家没看见妹妹，却看见了一封信。哥，明年我就毕业了，等到满山红叶的时候，我一定回到川江来。我开船一大姓号，我愿意一辈子给你做饭，永远不分离。妹妹的许诺让杨明高兴坏了，哥哥激动地跑到屋外目送妹妹。时间一晃过了1年，杨英也顺利地拿到了客轮驾驶证。他兴奋地想把好消息告诉哥哥。你哥哥一定准备了担担面等着你呢，他还不知道我今天回来呢。什么？你没写信告诉他？我想让他大吃一惊。杨英怀着激动的心情回到家，他来到门口大声喊着哥哥。这时从屋里走出一位大叔。姑娘，你可回来了。大叔，你……杨明，他怎么了？我哥哥到底怎么了？大叔含着眼泪说杨明牺牲了。昨天晚上下大雨，水位升高，杨明去移动航标灯，刚把航标灯固定好就被洪水卷走了。这时杨英崩溃的大哭，他发出了撕心裂肺的呼喊。整个空间好像都被杨英喊得晃动起来。这时杨英脑海里只有黑暗和绝望。他在整理哥哥的房间时，拿着哥哥的相片潸然泪下，泪水模糊了他的视线。杨英对着哥哥的相片说：哥哥，你说过要等着我回来的，你为什么不等着我就去了天堂？这时杨英看到了花瓶里的枫叶，是哥哥特意为她准备的。哥哥知道妹妹最喜欢枫叶，哥哥就每天采一束枫叶回家。这白墙也是哥哥刚刷好的，这是哥哥为他俩准备的婚房。可哥哥他永远也回不来了。哥哥说好了等妹妹回家就娶她的，可这一次哥哥要食言了。这时杨英看到了桌上的信，杨英哭着把信打开。哥哥在信上说他把婚房布置好了，还给妹妹买了漂亮的婚纱，就等着妹妹回来做最漂亮的新娘。杨英看到这里泪流满面，她的心彻底崩溃了。哥哥不讲信用，丢下她去了天堂。杨英本来想随哥哥而去，但她转念想想不可以这样，因为开轮船也是哥哥的梦想。杨英为了守护哥哥，为了守护那满山的枫叶，她选择了终身不嫁。她要守护他们共同的承诺。每当杨英驾驶轮船经过哥哥工作过的航段时，她总是会拉响3声汽笛，这是妹妹对哥哥最深情的告白。